你是否曾害怕迈出舒适区，担心飞得不够高？有一次，我看着一只小鸟从巢中飞出，开始时它的飞翔并不平稳，几次差点跌落，但它不断调整翅膀，终于稳稳飞上了天空。这让我想到，成长的过程就像这只小鸟的飞翔，一开始我们可能会遇到挫折，甚至感到不安，但只要我们勇敢尝试，就能找到属于自己的节奏。迈出那一步，尽管不确定，但你一定会发现自己有能力飞得更高。相信自己，飞翔的力量就在你内心深处。加油好吗？